我们家里的冰箱很大程度上影响着我们的一日三餐。说起来，大多数人都会觉得冰箱低温速冻不是能够消毒吗？其实不然，很多湿冷细菌在低温环境下也能存活和繁殖。冰箱在家中最脏的地方名列第2，没想到吧？这里就给大家介绍一些最常见的，尤其是冰箱4君子，细菌的菌。怎么样？你家的冰箱健康吗？